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科技老张。那我身后就是理想刚刚发布的理想 Mega。关于这款车到底怎么样，我们一起来走近看一看。理想 Mega 的前脸造型确实是独树一帜的啊，这个火车头的造型你受得了吗？这不就是一个迷你版的高铁吗？理想 Mega 为主驾配备了魔毯座椅，副驾配备皇后座，二排的2个独立大沙发，第3排坐姿和第2排一样的舒展，空间是完全不需要担心的啊。对于这么大的一台车来说啊，12分钟充500公里确实是足够使用，甚至是非常堵车的春运，12分钟500公里这个速度也是相当可以了，相当哇塞了。对于老张这种深度的科技用户来说，那车内配备了4个50瓦的无线充电面板，这完全能够满足一家人出行的所需了啊！车内还有6个 Type-C 充电口，冰箱的下方还有220伏2.2千瓦的车内电源，支持3.5千瓦的对外放电。发布会上，理想 Mate GPT 的这项功能是非常牛的，但是实装之后的表现究竟怎么样呢？还是我们拭目以待吧。总体来说，这款车给到的配置是相当有诚意的。最后就是大家比较关心的价格方面啊，全系标配55.998万。那关于这个价格，你觉得怎么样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发表你的看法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